Hello，欢迎收听徐玉切入点，我是徐玉玉姐爱。Hello，欢迎大家来到台北大哥斯乐园的现场，我是玮琪，大家过得好吗？欢迎收听百灵果 News， 这里是华语界最自由的双语国际新闻，我是凯莉 ，This is Ken， 我们会用百灵果双语的方式与大家聊聊世界各地有趣的新闻。Podcast 播客市场这一年来攻占你我的耳朵，它随选即播，超级方便，也让这块声音战场在全球大爆发。像是知名网红作家玉姐爱，还有演员高伟琪等人，都斜杠跨足 Podcast。玉姐爱就说 Podcast 的听众玩听率高达八成，粘着度超越所有媒体，也因为是广播的形式，不必面对镜头，适合内向又想有个抒发管道的人。我做这一行到现在，我觉得很多不讲的人生活是更精彩的，然后反而是我的生活乏善可陈。玉姐爱活跃于各大社群，她认为 Podcast 对于建立个人品牌最具优势，只要声音能走入听众的心里，下次他们就会特别选这个主持人收听。随着 Podcast 来到爆发成长期，玉姐爱也观察新晋主持人要打入排行榜并不容易，要有够多的听众才有广告收入，真的要很有热忱 Podcast 才做得长久。也有人终于能用声音一圆播音梦。我好想去广播电台工作哦，因为我小时候就有广播梦，想要去广播电台做事。那一开始会接触到 Podcast 是因为我有一个广播界的朋友，他在脸书上贴了一篇就是中文 Podcast 的推荐。那时候我看到，我想说什么东西是 Podcast， 以前听都没有听过。我是一个很 show off 的人，就是说是一个很爱现的人，我有一些想法我想要跟大家分享，就一种莫名其妙的一种自以为是的使命感吧。高伟琪原本念运动管理，因为自己喜爱表演，在舞台上一演就是20年，凡事都愿意尝鲜的他，花5000元买了这支麦克风，开启播客人生。当初想到的就是说会做 podcast， 因为想要把我身边的朋友给介绍给大家。但是有的时候我发现一件事，观众真的很，听众观众真的很无情。你讲的内容可能不是他喜欢的时候，他可能30秒或者是1分钟，他可能就转台了。有的时候好像想太多不是一件好事。后来有另外一次，我又访问了我另外一位朋友，那位朋友是一位喜剧演员，然后很喜欢乱讲话，那我都称之他为臭三八。我们乱讲话了一整集，然后都在讲一些笑话什么的，就那一集的收听率居然是历年第二，仅次于歌手林凡小姐。我想说这一集完全没有意义没有内容的东西，然后它完全纯属于搞笑的东西，为什么听众会这么喜欢？所以后来我那时候意识到说，我是不是应该要做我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我们做演员做很多年了，然后身边确实有一些有名的朋友，很有名，但是他们可能就已经得过金奖得主的一些朋友。那我曾经有想过一件事，就是说，我是不是应该把他们找来访问，然后把他们就是有点就是拉抬一下这个节目，然后呢我再找一两集再去做我自己有兴趣的东西，等于有点像互相拉抬的这个部分，我觉得是可行的啦。因为我相信有很多就是所谓的很有名的人，他其实对一些社会议题其实他们其实也相当的关注，那所以我觉得这不是不可能，那只是我自己还在处于一种好像不想去蹭流量的这个阶段这样子。现在的状态是我大概做 podcast 大概1年多的时间，那现在集数大概做到50几集。那有的时候是自卑，就是想说自己好像还没有做到一定的程度，不太好意思去邀请自己的朋友。那在做 podcast 这上面，我也当然是希望说自己可以更加进步啦。例如我刚开始在做第一季的时候，我会分季是因为第一季的时候就是有点爱做不做，所以爱做不做的意思就是我今天突然脑子里想到了一个什么，那我好像可以来做一集什么样的东西。所以那时候更新的时候其实确实也没有那么稳定，
周周更新，有的时候两个礼拜，有的时候甚至三个礼拜。后来开始进行所谓第二季，自己规划第二季，就觉得我要把它分出来。那我开始在第二季的时候呢，更聚焦就是所谓的演员的这一块，或者是社会运动的这一块，然后或者是影评经营的这一块，然后让它可以更加的聚焦这样，然后也更稳定的上架。因为我觉得更稳定的上架，这是我其实的一个观察啦，就是说今天如果有人喜欢你的节目，他会希望你一直有东西可以让他可以听，就像 YouTube 一样。因为我今天看了你一集的节目，我很喜欢，可是我可能想要看下一集的时候，我可能等三个礼拜，可是我等三个礼拜之后，我可能已经忘记你是谁了。对，现在很大，所以我要求我自己，就是说真的要常常的更新，然后让如果我有吸引到一些粉丝，希望这些粉丝能够持续的有东西可以听，然后愿意继续的来听这样子。高玮琪目前已经录制50多集节目，做一集需要半天至一天的时间，平均每个月上传6集左右。他知道要培养自己的听众，就要定时上传，建立关系。现在所谓的网际网络的媒体，它的同温层实在是很厚，就是说你永远在听你节目的人，可能都是在那一群。所以后来我有在几集可能比较冷门的一些议题上面，我会在一些社交平台上面下广告。所以我其实下一次广告我都是以几百块，对，所以我很期待有人懂内容，希望有一天可以出头天吧。基本上是透过我没有演出的时候去录音的。那以这个礼拜为例，因为我这礼拜对不起，上礼拜因为我没有演出，所以我上礼拜录了5集，就是跟其中有4位来宾相约，然后约好了之后录完音，然后录完音之后就等于有点像那叫电档吗？真的在电档，对对对，预作，对，就预作，然后就把它排成排好，剪接好，排成排好，然后把文案写好，然后就时间到它就会自己上，所以我是有做这样子的安排。我会觉得这个未来可能是可预期的，但是对我而言，我觉得应该要先做好自己分内的事情。我有一个过去在剧场做演员的一个朋友，他在大概在5年前他就投入 YouTube 这个行业。那个时候我对他投入 YouTube 这个行业的时候，我其实相当的意外，因为那个时候还没有人相信说你单纯做一个 YouTube 可以开始赚钱。确实那个在5年前5、6年前大家没有办法想象。所以那时候他突然之间他跟他老婆开始不演戏了，然后开始全职在做 YouTube 的时候，我确实在内心觉得蛮佩服，而且他们蛮有勇气在做这件事情。他现在有赚钱吗？有啊，他现在有赚钱了啦。我觉得还不到，但是应该差不多了。当演员那种情况直接赚。对，应该是的。但他那时候，我觉得他当时开始要投入的时候，我觉得他好辛苦哦。那时候一个礼拜7天，他要出4支影片，这样。那我就觉得他的人生就是想点子、录影片、剪接、上片这样。就我个人而言，我现在还没办法想象，但是未来可能持续做，也许会有出乎意料的发展，也说不定。因为我最近有一集特别暴增，因为那个其实我会觉得说，平台的推广很重要。那一集为什么会暴增？是因为 KKBOX 他做了一集台湾小吃纪行的一个单元，然后那个时候就挑了几个集数是在专门在讲台湾小吃的。那我那一集刚好是在讲板桥裕民街夜市，因为它是网友号称无雷的夜市，整条街都无雷这样。所以那一集就因为我刚好也住在板桥，所以那时候那一集就专门在介绍所谓的板桥裕民街夜市。然后因为 KKBOX 一推播，那一集是收听率是其他集数的3倍，很吓人，他只帮我推播2天，所以我觉得一个平台的推介也其实蛮重要的。所以你现在有上几个平台？3个平台？现在上的平台还蛮多的，就几乎国内外的都上。